游览车停靠在路肩，车内窜出浓浓黑烟，整辆车被火舌吞噬。警车抵达现场，立刻鸣笛警示。没多久，消防人员也到场进行扑灭。消防人员拉水线，所幸火势很快就控制住。而当时车内乘客在司机引导下及时疏散，没有人受困车内。整辆车被烧到只剩下骨架，消防人员进到车内做最后确认，就怕还有残火没被扑灭到。火烧车意外就发生在13号上午7点多，国道1号北上36.8公里泰山路段。原来这辆游览车是私人公司的接驳车，当时正准备接送前往公司路上，没想到51岁的董姓司机开到一半发现车辆异常，没多久整辆车就瞬间起火，火势从车底一路往上燃烧，场面相当惊人。警方也立刻将路肩以及旁边2车道暂时封闭。驾驶发现车辆有异音并冒烟，立即将车辆停靠于外侧路肩，疏散车上6名乘客。后续该车起火燃烧，所幸无人员伤亡。好险司机反应快，并报警和通报公司，再派车接送。现场浓烟一度造成车流回堵约2公里，并在上午将近10点全线恢复通车。但为何车子莫名起火，还得等相关单位进一步检查。只是一早上班搭车，却在半路发生火烧车意外，真是有惊无险。3立新闻正常徐尚云台北仓报道。